今天给这2棵龙舌兰换一下土，因为这个他们2个用的是那个啥，我挖来的那个风化石，结果有一次挖的它那个风化的程度太严重了，就特别的粉，哎，现在就变得特别硬。刚种的时候本来是那种块状的，现在是成粉状的了，然后一干就特别结实了。它们2个都长不好，看里头是这种的。龙舌兰其实对土也不挑，这土都成这样子了，它依然还能活着，只是长得不是很好而已。你看看，哎呀，看看它的根长得怎么样？哦呦！看看这个花盆的形状。本来龙舌兰其实都是应该是那种又细又长的根，不是又粗又长的根，这种毛细根很少的。但是如果土就特别重、特别细的话，它就会那个啥，比较容易长毛细根。其他的多肉也是一样的，所以我就比较喜欢在土里加一些原土和沙子，那样它毛细根长多了，吸收营养就会吸收的比较好。哇，好硬！看看这个深盆长得怎么样？哇，哦，下面是椰丝，我还以为是根儿呢，我就说咋长这么大，缠住了。这个还小，根没有长起来。先让这个还种回去吧。这个土里就什么都有了，大颗粒、小颗粒，还有沙子。龙舌兰从这2颗就能看出来，龙舌兰最好用那个深一点的盆儿，因为它的根系就比较长，这样它能舒展开。我去给那个再拿一个盆儿去。好了，拿来了。这一颗我想让它那个啥刺长得会更大、更明显一些，所以就加一些比较大的颗粒在里头。用专业的术语的话，就是那个啥，让这个土干湿循环比较快，这样对它长刺就比较好。这个就跟仙人球似的，仙人球不是说，干长刺，湿长球，这龙舌兰也是一个道理。这次加的这个风化石就是比较结实的。
拍一拍，让那个土进到它那些根的缝隙里。好了，就这样，一会儿我去加上铺面。